刘老师您好，非常感谢您在百忙之中抽出时间，通过连线来做客我们的节目《文化速递》。从您的第一部电影《那山那儿那狗》至今已经过去了24个春秋，您觉得那部电影算是最接近您本色的一个角色吗？那今天看来，会觉得自己变了吗？我觉得那个时候的我其实可以说跟角色是有特别多相似的地方，也是初出茅庐，那时候还在上大学。 也是对生活、对外面的世界有很多好奇和未知，然后一切都是很新鲜的。我觉得那个时候在《那山那儿那狗》里边的儿子的角色，其实特别像我当时的状态。40几岁的年龄回头再去看《那山那儿那狗》的时候，觉得自己当时有很多的在表演上啊是比较幼稚的地方，但也可能那是最珍贵的东西。但有很多东西是没有变，就是觉得作为演员来说，还是应该是用真心去塑造角色，因为 真的假不了，你只有在镜头前面，你用你的真心，观众才会能感受到你的真心。我觉得这个是没有变的。从邮递员到大学生，从太子到刘邦，您不仅仅高产，而且塑造了无数完全不同的人物形象。但反过来，您觉得他们之间又有什么相通之处呢？对，我是特别希望扮演各种各样不同的角色，因为在大学的时候，老师就讲说，演员应该做千面人，就是不要做 只是演一种角色，或者只能演自己。我们需要去，不管你是什么特别高位置的人，还是特别低，还是特别狭隘，或者特别心胸宽阔，特别富有，或者特别贫瘠，不管什么样的角色，你都要去尝试。所以我在这么多年里边演过各种各样不同的角色，这是我的乐趣。但是你说所有的各种各样不同角色，有太子，有农民，有这个杀手，包括 还有，像科学家，我相信有一个共同点，都是我刘烨来扮演的，就是我的样子、我的声音，包括我的一些自己可能还没有特别多能够控制的一些习惯、一些下意识，都是我自己的。我会把我自己的内心里边的一些勇敢啊、善良啊，或者是懦弱啊、或自私啊，都是我把我自己的里边那些东西调动出来。我希望所有人看每个各种各样不同角色的时候，认不出来我，但是 确实都是我演的。我听说诺一的房间啊，它的墙上贴满了经典的国产动画《大闹天宫》的海报，而且墙角还摆放着孙悟空相关的雕塑啊和皮影。更值得一提的是，诺一有一个西方的妈妈，可房间里却没有一本西方的童话。那您是为何这么关注孩子学习中国传统文化呢？诺一的房间基本上都被孙悟空的形象给占领了，哪里都是孙悟空的海报。然后他的超级英雄就是孙悟空。 这个很正常，因为他是我儿子，他在北京上学，他的爸爸是中国人，中国文化有很强，历史很远、很丰富的这个文化，所以说《西游记》可能只是中国文化的一小部分之一。然后诺一很小，我觉得这是一个很自然的事情。我相信很多孩子只要了解《西游记》的话，孙悟空都会他是他们一个首选的这个超级英雄。 把自己的文化给自己的下一代传递下去，或者是传播出去，这是每一个中国人，我觉得都应该做的。